酸酸甜甜的菠萝猪扒确定不给自己安排起来吗？菠萝配猪扒实在太搭了，今天买了块里脊肉来做猪扒，先给它一分为二，再给它切片，不能太薄也不用太厚，像这种厚度就可以了。拿出我82年的锤子给它松松筋骨，没有锤子直接用刀背就可以了。现在来腌制一下猪扒，加入少许盐，少许胡椒粉，挤上一圈蚝油，少许生抽，一勺生粉，打入一个鸡蛋，用手抓匀腌制20分钟。现在先来调个酸甜汁，4勺番茄酱，3勺白醋，2勺白糖，1勺生粉，小半碗水。买回来的菠萝一分为四，再切成薄片即可。再给它泡泡盐水，捞出备用。把猪扒一片一片放，煎到底部看得到的金黄即可，给它翻面，两面金黄就可以夹出锅了。煎好的猪扒盛盘备用，锅内留底油，倒入菠萝炒出香味，把猪扒加进去，淋上刚刚调好的酸甜汁，翻炒均匀，让每一块猪扒菠萝都裹上酸甜汁。猪扒配菠萝实在太绝了。好啦，可以盛出盘喽，酸酸甜甜就是你，太绝了太绝了，口水都流一地了，赶紧去安排起来，菠萝猪扒句句句好吃。